人先出来呀！车一会儿再说。我旁边钓鱼的，我大爷给救的，一个一个救呢。看见他们车掉那个河里了，看他人还没出来，我们就喊他，让他赶紧出来。然后人出来了之后，上车顶上了之后，我就打119救援了。在来的这个过程中，我就看见旁边有那打鱼的大爷，然后我就过去找的那个大爷，然后那大爷就跟我去了，把那人救上来了。